这段九月政争后续效应看起来还搁在咧发酵。咱来看国民党这二十几年来三遍大规模的政争，结果有人离开国民党，嘛对台湾的政治有真大影响。在过去二十多年来，国民党发生过三遍重大政治斗争。民国1979年，国民党因为总统选举提名，也过进行李登辉接掌党权之争，造成主流甲非主流的冲突。主流派李登辉联合宋楚瑜，非主流阵营包括李焕、林荣港、何必春、陈立安。严国伫立法院也过前李登辉党权派接收会，甲改革派新国民党连线咧小斗，结果李登辉全面的掌权。萧伯明等人也宣布要成立新党，甲李登辉来相对抗。伫这边的政争内面，正关键的角色宋楚瑜83年是高票当选第一任的民选省长。这45年来，这无甲拢是共款俩。严格宋楚瑜公权定主，要让李登辉决定要下手修宪党性，摆脱宋楚瑜的势力。宋楚瑜是选择离开国民党，投入亲民党，造成国民党第二遍的分裂。到了89年，宋楚瑜以独立候选人参选2000年的总统。那也因为当时有宋楚瑜加国民党的连战两位候选人，造成总统大选失败，和民进党的陈水扁选调。国民党把责任拢归给李登辉，迫使李登辉辞掉党主席。李登辉离开，并且创立大联党，造成国民党第三遍分裂。前民进党立委林罗水认为，国民党进前的政争拢有明确的目的，像是国会改善加废省。严格这边的过程，结果拢让人遗憾。检查体系成为东厂的发生式来解决政争，这是非常不幸，不但没有带动宪政体制的进步，甚至带动宪政体制的堕落，是一个宪政危机。学者讲，过去的政争胜败关键，拢伫咧政治人物本身会当操作控制。就这边的马王之争，就必须考虑到民意的观感甲舆论。民意到底支持谁，会比过去的影响力来得更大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民意的走向会在未来的政争里面扮演更重要的角色。学者也分析讲，国民党进行三遍政争的共同特色就是以后拢分裂收场。外界认为讲，王金平那是离开可能的所当，因故学者认为，王金平可能的选择那是马英的切合的选战，国民党选战不如理想，马英九可能必将下台，王金平就可能会成为率领党主席和相关的南亚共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